哎，你，啊，这么一说机械我就流鼻血，遇到你我就倒霉。啊，不行了，头晕了，我要去坐一下。都怪那个倒霉蛋甲方，天天加班加班，熬夜熬夜的。那一点同情心都没有。癌症啊，白血病，果然不能上网查。有病什么，我下去，不看了不看了。你就不要自己吓自己了，你就简单的上火而已。我自己来。歇着吧。能不上火吗？每天吃不好饭，睡不好觉，还受着气。不过现在想想，其实那个甲方也挺好的。啊？之前我做广告的时候，我只管自己自由，自己开心。现在被逼着认真起来了，反而多了很多思考，才发现仅仅靠喜欢是根本就不够的。在还没成功的时候，我可能会走很多的弯路，但是同样，路上的风景还是挺好看。好嘞，谢谢你啊。好。